坐落在民生东路巷内的一家餐厅，入口处花草扶疏，欧式的装潢透着一股法国乡村气息。它正是苏菲花园，秉持着无奶无蛋的中西式套餐，在流行的素食餐点中吸引着老饕的注意。我们在创意料理的部分呢，那其实原来的发想就是觉得说，我们就是人呐、与大自然的这样的互动里面，应该要采取大自然最新鲜的食材，所以我们通常都会跟就是不同的小农来做合作。例如说，我们烛光料理的前菜的部分，我们就会看那个季节，有时候能够提供哪些有机的食材，然后请主厨来做创意。苏菲花园使用的食材如雪莲子、松露和牛菌菇，搭配着台湾当地的什锦鲜蔬，让整个烛光套餐以有机的概念来创作。那我们最主要的中心概念就会觉得说，第一，我们应该是支持，然后有机的小农的这样子的种植以外，最重要的是，我们也想要让客人了解说时令的蔬菜的美好，还有那个蔬食在展现的整个食物的活力上，还有带给人的健康快乐的感觉。主餐过后，好戏才要上场。精致爽口的甜点搭配浓郁的咖啡和饮品，巧思的地方在于糕点也全都是无蛋无奶的创意料理。那我们为了要完全避开这些过敏源，而且是用更健康的食材，所以我们非常的特别，是我们的点心里面全部都是用有机的植物奶啊，然后用最好高纯度的巧克力啊，然后来做出这样的点心。举例而言呢，像我们的松饼，就是它最大的特点是它全部都是用有机谷粉做的，例如说有机的松子粉啊、燕麦粉啊、有机的黑豆甚至黄豆这样，然后让大家在吃点心的过程中可以同时补充非常多的健康。创业并不是件简单的事情，苏菲餐厅用理想完成对蔬食的创意展现，打破纯素不好吃的刻板印象，更让您的味蕾有了全新的体验。同样的，对素食的坚持，我们把镜头带到西门町的 So Free 柴烧披萨店，店内的装潢以漂流木和回收物品为主，极具环保绿生活的概念。老板收集的一些旧的宝贝，比如说人家不要的门板、神桌，然后或者是灯具，然后这些都是我们别人废弃，但是我们用一些巧思，然后把它收集回来。所以我们想要呈现一种感觉是说，在西门町一个这么多年轻人会来的地方，我们不想用说教的方式，我们直接用身体力行，然后把它展现在我们的每一个小角落。不同一般披萨店的烘烤 ，So Free 强调用龙眼木窑烧，让食材经过烘烤后多了一层果香的味道。即使店内的素材不多，但经过不同的组合搭配，酥脆的薄饼带给人不同的嚼劲和清香。真正顶级的欧洲面包，它都是用油烧出来的，它跟那种电烤箱烤出来的感觉是完全不同的。像我们选用的是龙眼木，那龙眼木的话，基本上它是一种经济作木，所以它不用担心说会有什么砍伐问题，它每年都会做修枝的部分，然后它烤出来也会有一种淡淡的果香，所以这个基本上是一般电烤箱会达不到的一种感觉，是它吃起来会特别有味道、香气。So Free 也坚持尽量用有机的食材，确保每一道程序都是卫生的，并且是以做给家人吃的心情来烘烤披萨。在蔬食料理中，不论苏菲餐厅和 So Free， 环保有机的概念的确带给我们不一样的人间美味。当老板需要具备什么样的特质与条件呢？今天我们很荣幸邀请了餐饮业界非常成功的创业家，让我们欢迎 So Free 柴烧披萨阿志先生，苏菲花园 Sophie。Sophie 他的料理就很清楚，就是创作料理。对，那我们就是你们也是创意料理，对，披萨一块饼皮上面的创意，不一样的创意啦。我觉得我的比较像小吃。小吃啊，小吃，它是像一个很贴近每天生活的东西。对，就是一种，因为我自己个人对小吃很喜有欢偏好，我喜欢以前我就是喜欢吃那种，因为对我来讲，小吃是一种非常非常生活的感觉，是一个非常贴近就是一般大家生活的感觉。它是一个可以让你每天吃。然后又便宜，然后又不会腻，亲民的。对，我喜欢那种食物，就是这样子的概念的食物是我很 enjoy 的这样。所以我常常就是觉得像看 Sophie 这样子的创意料理，哇，我心里想，好厉害，
真的，我就想，好厉害！我们家主那是考验厨艺，对啊，那很厉害啊！我就觉得说，我后来想想，我一定安慰我自己一下，我也很厉害，虽然没有那么多那个变化，可是假没生。食物的组合、食材的组合很重要，对要如何加倍生？对，就变成说你怎么去看待食物？就对我来讲，我觉得食物是会演化的。没错。其实我自己本身也是，我非常热爱吃披萨，所以我可以了解那种感觉，就是其实它只是在一块我才说的饼皮上，然后去做那个料理。那我们的style是，其实我觉得我们做苏菲花园有一点标杆性的作用。所谓的标杆是说，其实我们想要挑战一种就是在完全使用蔬菜、水果、坚果的情况之下，你可以把这个料理 push 到什么极限？是，所以其实它其实有时候你说的是说我有没有比较理性？我觉得我没有啊，就是基本上就是某种程度的那个你可以说偏执或者是自我挑战。所以我觉得其实我非常的感谢我们家的主厨还有我们家的工作人员，就是他们一天到晚面对的一个就是可能。就是每3个月就会说不行了，我们又来换菜单，或者是说我们想要做一些不一样的东西。然后刚才就讲到你说有机蔬菜的东西，就是我觉得就是因为我会后来因为你越接触环保啊，然后有机的这一行的时候，就会认识很多朋友，然后就从他们那边拿一些不同的蔬菜来。那洁净的蔬菜来了，有时候其实跟纯粹西式的料理或创意料理不见得能够你知道搭嘎，然后就食材已经来了，所以又是个脑力挑战，没错，那个挑战很大。就是这个东西要怎么样把它放进你的一个说然是 daily 的这个料里面，就是你的 routine 的这种菜单里面你要怎么做 ？Sophie 讲有一个情况，就是刚才我们提到食物会演化这个，就是所以我们希望其实食物尽量在食材上面希望尽量用在地的东西，在地如果有选择的，有选择的，比如说面粉，或者说当然我知道有一些小农种有机少量的有机面粉，但是我们讲就是说你要去做生意的话，那是另外一回事，你必须一个很长的稳定的供应。那所以就变成说，如果有选择，我们希望尽量去选用台湾在地有的食物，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去延伸，去排列组合。哇，所以也很符合政府说的 MIT 哦。啊，要对，一定要，因为光绿色运输这一点就很值得这么做。对啊，又环保，碳减量。对啊，然后那个食材又更适合我们的我们的原来的我们的口味，还有气候。没错。我们现在用的一个状况其实是这样子讲，是说我们的所有的基础其实是用比较多在地的或者是有机的这个农作物，但因为我们店的餐架的创意料理的餐架，所以我们还是会用一些比较特殊的国外食材。当然也是因为其实国外在整个你说是绿色饮食比较偏向是全植物性的这种饮食上面，他们的发展其实真的少说有40-50年了，而且我觉得其实这是台湾的社会很值得就是去说，其实现在也进步很多啦，真的就是他们会很尊重每个不同的饮食的习惯，例如说，你决定过这种生活模式，那你就应该要有这种生活模式可以享用到的，例如说的物料啊、条件啊什么之类的。所以我们在这点上，我们还是就是可能也是要让有人新鲜感呢。是对，就所以对我们来说，我们就是其实2个东西加在一起，第一就是你当然是希望能够都多用在地的东西，但第二是因为。就是我觉得这是我们2个人中稍微有一点点不同的没有，我倒没有很在。如果要这样讲的话，那个纯净程度，我还有蛋，还有奶呢。就是说，我的意思是说，那个心意啦，对，那个是非常重要，那个心意很重要，因为事实上你要去排除。因为不同食材或怎么样的情况，你要排除的问题太多了。排除问题很多，那个变化性对那个心意就已经很屌，我就已经很佩服你。你不要再。我觉得就是很重要一件事，就是说，我觉得我们像这样子去做的时候，同样的想法都是尽量的对于算是环境友善啊，然后对于动物友善啊，然后对于人也很友善啊。例如说，你提供那种像很亲切的食物啦，或者我们提供一些就是让你觉得。你也不用去国外，你就可以吃得到像那样子的感觉的食物，我觉得是这样。像以我自己来讲的话，我就会觉得说，我们第一步其实最在意的东西是，你知道现在的那个加工制品实在太多了。我想您也非常在意这件事，就是尽量东西就像是
都是自己做，对寿司自己做，是面包自己做，好，你说饼皮啊、面团这些东西全部都靠自己来，对啊我们也是所有的寿司、酱料、手工菜全部都自己来。原因就是我觉得至少第一件是我们能够保护我们的客户是他们来我们店吃这种东西回去，他对他的身体非常的好，是你们所以先把是对关啊人哈，对啊要非常的对客人友善，对，这个很重要，因为你没有，如果你没有用那种做给自己家人吃的那个心情，没错，就是家人吃，对，因为你自己，你想到说，我孩子等一下也会去吃，对，那而且就像员工也是一样啊，他每天也在吃啊，对，这种东西，而且你不要说这样，就你怎么做得下去啊？你怎么能做这种？社会责任没错，我觉得这是一个，我觉得我最感动的，其实就是在整个过程中，就是其实我有问我们家的员工说，你为什么会愿意来我们家工作？其中有至少2个员工告诉我说，其实对他而言，就是他其中有一位是以前有在餐饮业待过，他就跟我说，因为他自己的身体很敏感，可是他在别的地方工作的时候没有办法完全感觉到，就像在家里面妈妈煮的那种这么纯净自然。你知道吗？有各方面其他什么商业考量等等之类，可是他就觉得在我们家吃饭就是像是在家里面。就是你知道那个所有的东西都是安全的，他就觉得光这一点上，他会觉得那就这是一个让他觉得他很努力工作，他也会觉得很安心的一个地方。然后另外一个员工会觉得说，就是我们有不少员工其实是因为是认同我们这种想法，因为像我相信一样跟阿姐，就是像在我们这种很有理想的店里面工作，员工其实都还蛮内凑的，对，因为大家是有相同的理念，对，就是老板的要求可能会蛮多，对，会有一些跟平常他们觉得说啊，以前就别的地方是怎么样啊？为什么来这要绕一大圈比较麻烦？为什么面粉里面直接丢发粉比较快？为什么要？对，诸如此类的，就是很多的。然后鸡蛋为什么要那么挑剔？那淑妃呢？我觉得在整个那个创业的过程中，最重要一件事是因为我有很清楚的市场定位，就是说，首先掐住自己说你打算要卖多少钱的餐价。因为就很简单嘛，你粉墨登场的时候，你是要辣妹呢，还是你是要气质美女呢，还是你是要贵妇？你这个市场就先掐好，然后在这个市场之下，你就去想 ，OK， 我现在想要做中餐、西餐还是创意料理？可因为在台湾的这个环境的限制里面，其实以我们没有背后的财团，我们不太可能直接就跳创意料理，所以我们一样，我们都还是有做正规的中餐，然后就是一般的意大利料理餐，然后再来一个可能价位上又比这个再稍微高一些的创意料理。所以就是在这些面向上，是我们都有考虑好，是说你也要考虑到现实层面啊，就是说，其实我最想要做，或者说我们主厨最适合做是创意料理，可是现实生活层面我们都是有顾忌。因为每一家店都应该要去考量到说，除了理想之外，你第一个你要先能够就是活得下去，对。然后为什么要选择就是说就是其实是全植物性的饮食？就是最重要的是因为我们店的工作团队有一半都是全植物性饮食的人，所以对我们来说是非常非常的清楚，它是一个理想。本来我们都可能可以有更好的别的地方的成就在物质世界里面的，但是因为就是希望，因为我们觉得愿意吃，算是说愿意吃蔬食人，对我们而言都是英雄啊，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做出最有爱心的食物，然后就是就像是献给，就是我们觉得愿意就是走向就是有爱环保啊、地球啊、动物啊，还有人类的这种理念的朋友这样子，所以我们其实是用一个，我觉得这一个基础点是说。所有的问题都是克服，都是要来自于那个中心的想法是想要奉献，然后想要把最好的食物给别人。那当然食材的控制，然后还有地点的选择也非常重要。所以当初其实我就非常非常的清楚的知道，我不能月租超过多少钱，因为超过这个价钱以上，我将不能负荷。所以对我而言就是说，其实也是啦，也都一样要祈求上天帮忙。因为你说找地点这种事情，
那我当初非常非常的喜欢民生社区这个环境，是因为民生社区传统上是一个家庭为主，因为它有非常多的绿色树荫，其实非常呼应我们这种环保的、地球的、爱护动物、友善环境以外，还有那个温馨的那种小店的风格。所以，当你把这几个条件去设定的时候，当你去搜寻或者是去跟就是不同的朋友啊、中介去询问的时候，你的范围就会缩小。所以我会觉得说，如果在整个创业的过程之中，你首先要先了解到说你要什么，你把那个范围缩小，因为梦想其实是可以一直扩张，没有错。但是首先第一步要先踏稳。是。那我们当初是非常非常的，应该说清楚是把那个框线画出来，那在那个框线里面就是你的世界。那我们知道 So Free 呢，现在分店一家一家的开起来，所以其实如果要讲说蔬食是一种小众市场，其实是不公平的。OK， 我觉得对，没错，就是你要不要了解那个事情？如果不了解，你没有进入，你不了解，就像我也是进入了，才发现知道说哇，这么多人喜欢吃草，原来有这么大的需求，对，这么多人需要多一点人来去分享一些美好的蔬食，是。对。当你做出了很有诚心、很有爱心的食物的时候，客人都会免费帮你去讲。没错。所以其实很多就是一些记者朋友、电视台问我的时候，他说：“请问你们做什么行销？”我们就说：“就是大家会帮我们行销这样子，然后就是不同的节庆的时候，大家也都有这种就是知道说，他们会推出新的菜，他们会有新的东西，那客人就会一直期待，而且我们有非常多的客人根本就没有吃素。”就是他根本平常不是一个就是全天候草食动物这样子，对。但是他们就是因为觉得这个东西他吃的他身体很舒服，环境他很喜欢，很健康，他喜欢这样的料理，对，他也觉得很安全，所以他就会自己来。那我们就会觉得说，这其实根本就不是所谓的小众市场，它其实是对人类最好的一种饮食模式，这样没错。哇，所以两位非常有远见，看到了未来，看到了趋势，比一般人更早一步的进入这个市场。那我们今天很谢谢两位，谢谢你，谢谢你，谢谢你的邀请，谢谢你，谢谢。我们自己先结束了，现在很开。It's a trade-off. Hi, I'm John Sally for PETA. One of the keys to winning the NBA championship is keeping your body in great shape. Being a vegetarian has done some amazing things for my game, both on and off the court. Vegetarians have more energy and stamina than meat eaters, and we're less likely to become fat and keel over from a heart attack. But being a vegetarian isn't just good for me. It's good for the animals. Going vegetarian is the best damn way to eat, period. See, you can't pass either.